大家好，我是润。今年3月份呢，我们发布了浪浪花的 PI 加不锈钢版本。通过这款陀螺呢，我们收到了很多的反馈，因此啊，在推出新版的时候，我们在设计上做了很多改进。现在呢，隆重推出改良款浪浪花 Pro。之所以叫它 Pro 呢，是希望和初代做一个区分。虽然它们的外观没有太大变化，但是在设计细节上是有很多不一样的。接下来我就以不锈钢抛光版本为例，给大家讲解一下它的升级点以及拆解和玩法说明。先来看一下尺寸参数，浪浪花初版最大直径为42毫米，重量56克，而 Pro 版本最大直径为43毫米，重量128克。初版的厚度为16毫米 ，Pro 版的厚度为20毫米。Pro 版的波浪是要更突出一点，背面呢也增加了一个大对锁。之所以尺寸增大呀，是因为内转子换成了 R188 轴承，所以说其他零件呢就跟着放大了。换成大轴承以后，可以带来更流畅的联动效果。只是可惜啊，之前的底座呢就用不了了，只能勉强放在上面。后续啊，我们会为它做新的收纳配件的。当然了，你可以把它放在最新一批的永生花底座上。这一批呢，我们做了扩孔，现在呢可以适配浪浪花 Pro 了。我们拆开看一下内部结构啊。现在这个对锁可以直接向右拧开，不需要再用螺丝刀了。上面这个对锁呢，就需要用大拇指按住再向右拧，需要一点点摩擦力。如果手滑的话，可以用橡胶垫来辅助一下。可以看到整体一共是有5个零件，分为上对锁、内转子、波浪转子、外壳和大对锁，编号雕刻在波浪转子的底部。外壳和内转子的轴承都是 R188 轴承，可以用轴承锁拧开替换。Pro 版的外壳内壁挖了一圈槽，波浪转子新增了8个珠孔，这个是新增的风铃臂玩法。所有的配件呢都在这个盒子里面了。首先是一个 T8 螺丝刀，一颗备用轴承，一个开轴器，一枚定制的螺丝。这枚螺丝可以替换大对锁，变成一个单纯的转子陀螺把玩。2颗钨钢珠，加上陀螺里面的本身装了2颗，一共呢是有4颗钨钢珠，用于风铃臂玩法。2颗 0.25×3×5 的不锈钢弹簧，2颗 0.25×3×5 的镀金弹簧，6颗3毫米的氧化锆珠，用于棘轮臂玩法，2颗6毫米的磁力球，用于手捻玩法，1根竹节联动柱，安装了2根 M4 的螺丝柱，用于叠叠乐玩法。出场的玩法呢就是风铃臂玩法了。我们在波浪转子中间加入了2颗4毫米的钨钢珠，转动外壳，珠子撞击外壁就会发出清脆的声音。如果把陀螺反过来放，转动外壳就可以起到一样的效果。这是因为我们把放珠子的槽做成了斜的，所以说反过来放，珠子依然会掉落下来撞击外壁，但是正着放就没有声音。这是因为内部空间的限制珠槽只能朝一个方向倾斜，所以说就没有办法兼顾2个方向了。相比于永生花的风铃臂呢，因为采用了更小的珠子，所以说声音可能没有那么响亮，但是它的优势在于持久，随便一转都能响30秒左右。把下对锁拧开，取出4毫米的钨钢珠，就会变成静音的联动转子玩法。内转子会跟随波浪转子一起旋转，即使波浪转子停下，内转子呢依然会继续旋转。内转子2面有不同的图案，一面是漩涡，另一面是花蕊，这2种图案呢可以自由切换。再次拧开大对锁，在波浪转子底部的孔中放入弹簧和3毫米珠子，装好之后呢就变成了棘轮臂玩法。慢速转动的时候棘轮声音清脆，颗颗饱满，叮叮声不绝于耳。快速转动的时候声音冲击力更强，舒爽解压。这里一共有4个珠子，如果放在相对的孔里面呢，就是增强段落感。而放在相邻的孔里面呢，就是更加密集的模式。如果在相邻2个孔里面放入不锈钢弹簧和镀金弹簧，还可以获得高低音模式，
声音交替错落，绵绵不绝。拿出配件包里的6毫米磁力球，在底部安装螺丝的情况下，把磁力球放在螺丝中间的孔里面，就可以变成手捻陀螺。放在光滑的平面上呢，陀螺会悬浮起来，视觉效果拉满。还有叠叠乐玩法，拿出竹节联动柱，拧开上对锁，然后呢把联动柱凹进去那一端拧在上面。这样呢，就可以在上面安装一个陀螺，上下一起联动旋转。甚至你还可以把2个浪浪花连在一起，变成一串浪浪花。需要注意的是呢，由于联动柱和陀螺之间是螺丝柱连接，难免会有公差影响，很难做到死稳不抖，希望大家不要介意。另外多枚联动柱可以串联起来，变成一根竹节杖，可以搭配陀螺把玩。同时呢，它也可以搭配永生花底座，变成一个花盆，把你的陀螺栽种上去。最后还有一些隐藏玩法，比如角动量玩法，把内转子转起来以后侧着放在桌面上，就可以立起来旋转，这个就是角动量原理。把内转子取出来以后呢，可以在里面放入6颗8毫米的珠子。由于这个不是专门设计的玩法，所以说配件里面没有赠送8毫米的珠子，大家可以自行购买来尝试。好了，那么关于浪浪花 Pro 的玩法和配件呢，就介绍到这里了。那么我们下个新品再见吧，拜拜。